奔驰的评估难道下降了吗？才几年的车就有这个叽叽嘎嘎音响，这谁受得了？这一老远就知道奔驰车子回来了。这个噪音就来自于这个皮带啊，你看这个皮带轮已经损坏了，到处都是锈。车主开支又搞大了啊！现在要我来跟他维修一下，把这个音响给他解决。现在我们开始来拆皮带啊！拆皮带之前，先把张紧器跟它调到最松的位置。谁？咋了？谁的声音？有声音吗？啊？好像有位故人的声音了。Hello， 好久未见。跟你们的工作服，对啊，哇，真的，工作服，小师妹12人走在那，新在这里，买衣服也买的跟我们工作服一样的，对，是不是？嗯。老弟，小师妹结婚的话包红包包大点啊！好，记住账啊，记住账啊！要不准你搞一个头车。修之前还是把这个围挡挡起来吧，还是要尊重下三叉星辉啊。这张紧器好难拆呀，这工具放不进去怎么办呢？把这个内衬拆掉，拆的好搞一点。想省事的话就得费事。这就一目了然了。把皮带压一压，把张紧轮穿销子啊。拆，现在皮带就可以拿了吗？办法总比困难多。拆张紧器3颗螺丝。手动的太慢了，上点现代化的东西吧。这都是没有拆过的啊。紧得很。紧到不紧，有点长霉了，有点涩，有点咬住这样的感觉。等下，有点准。看这个张紧器上被皮带磨的，这么多粉子。由于曲轴皮带轮两边有摆动，所以引起它不同心，就会磨这里啊。这个皮带也吃了一遍了，你看这边磨的特别光亮，这边像没有磨到一样的，跑偏了。现在我们开始拆这个罪魁祸首这个皮带轮了，你看这旁边的锈都是它甩出来的，这螺丝搞不搞得动啊？哇，怎么这么紧啊？不行了，搞不动啊！这个曲轴大螺母好紧啊，现在没办法，只能上重型套筒，但上重型套筒又没有位置顶那个曲轴，所以说现在只能把那个启动机拆掉，把那个飞轮齿圈卡死，再来送这个大螺母。拆启动机之前，先拆电瓶了。先把那个电流传感器插头拔掉，再把负极拿掉，再把这个进气口拆掉，把启动机拿下来，找这个劲呢。哎呀 ！OK， 可以看到齿了，不用拿出来了。我们把启动机放一边就可以了。我们用个套筒卡在飞轮的位置啊，把飞轮卡死，这样飞轮就动不了了，我们就可以送曲轴大螺母了。OK， 就这么轻松。轻轻松松的，这螺丝为什么这么紧呢？螺丝也不粗啊。外面应该吃的这面积也大呢，接成面没动过的啊。现在就可以把这个皮带盘拿下来了。我们来看这个奔驰的皮带轮哪里损坏了啊？它这个皮带轮是由多层组合的，中间是铁，外面是铁，中间是橡胶起缓冲的。时间长了之后，橡胶就有松化，铁与铁之间产生摩擦，就会产生铁粉。可能这样看不出来哪里损坏了，但是跟新的一对比，就显而易见了。看着皮带槽就有偏差了，皮带槽偏差会产生什么影响呢？就会引起皮带不正，你看它会偏磨，这里全是磨的皮带的印子，时间长了就会把这个皮带拉链，会引起发电机不发电、水温过高一系列的问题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别看它是个铁疙瘩，作用还是很大的啊。但就是我有点质疑，这就是个铁东西，难道百年奔驰把这个东西做不好吗？基本上做成通病了。这里面好多锈迹啊，合身的。我们把这卫生做一下，开始安装新的皮带轮啊。我们用那个抹布把这个洞堵起来，免得杂质搞进去了。看我们洗得多干净。现在我们开始安装皮带轮了啊。但是安装皮带轮之前，一定要先检查其他的轮子，发电机啊、水泵啊、空调棒有没有发卡。湿滑，也湿滑。什么问题啊？很多问题。很多问题啊！老王，跟美女搞过细点啊。上轮之前，先把上面抹点润滑油啊，好近一点，近的会湿滑一点的。就是这么湿滑。再给它打个扭矩啊！哎呀，
OK， 我们把皮带和掌进气给它换成新的。向中间初始放一下。好，准备启动。OK， 我们的辛苦没有白付出，没有那个异响了。加油 ！OK 了，没毛病。兄弟们，经过一番折腾，这台奔驰修好了啊！你们觉得这台车的故障是车辆本身的问题，还是车主开出来的？在评论区交流一下。